原标题：盗墓贼最怕的不是机关陷阱，不是毒咒毒气，而是这两大风险。盗墓这个行业的历史非常悠久，它与人类文明起源同时期产生。众所周知，中国古代有厚葬之风，由此滋生了盗墓的温床，涌现出了不少专业的盗墓者，如唐末大军阀温韬，此人专门朝唐朝帝王陵墓下手，除了武则天乾陵外，其余全遭其荼毒，给中国文化带来不可逆转的损失。盗墓其实也是提着脑袋在干活的职业，虽然暴利，但是风险同样更大。在过去，盗墓贼多是一个人或两三人合伙，超过5人很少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这个行业富不带子，地不随凶，一个普通的墓葬1个晚上就可以完活收工。如果是一些达官显贵大墓，耗费的时间精力就多些。当然，达官显贵的墓葬也不是那么好得手，他们会做一些防盗的措施，比如机关陷阱，主要是落石、流沙、阿弩、石桩、连环翻板等等。再奢侈一点的就是水银毒气，以秦皇陵为代表，不过至今无人进入。还有的古墓会刻上一些咒语，隋朝李敬训之墓时，棺上就刻有开者即死，希望以此能吓退盗墓贼。只想说太天真了。上面提到的这些防盗墓手段，除了流沙、连环翻板略有威胁外，其他手段对于盗墓者来说不过尔尔，远没有影视小说中描述的那样神秘。毕竟有些机关都太简陋了，无非是利用了一些简单的力学杠杆原理，很容易破解。即便是化学反应所产生的有毒气体，也没有那么可怕，散去之后保证通风就可以了。此外，奴剑机关的说法盛行，但这也只是太史公说的秦始皇陵。考虑到埋葬时间日久，放到现在基本上已经腐朽锈蚀，弓弦断绝，很难再构成威胁。在上世纪90年代三峡大考古中，丰都一座汉代大墓里发现过数把弩，但是弩的破坏性已经荡然无存，只剩下金属构件和碳化痕迹。对于盗墓者来说，真正危险有2个，一是来自于墓葬的垮塌与缺氧。盗墓贼遇到设有流沙巨石的古墓，挖通盗洞后，流沙层会随时裹着石块，将其洞口堵塞住。等上面的人将堵塞的盗洞再次打通时，被流沙与石块困住的盗墓贼要么被砸死，要么是早已缺氧身亡。近的来说，2013年6月15日，3名男子在咸阳秦都区一处古墓偷盗，其中1名男子不慎被坍塌的盗洞掩埋身亡，2名同伴自首。2016年1月13日，咸阳3名男子在果树地里盗墓时，2人因缺氧窒息身亡。除了来自古墓内的风险，盗墓团伙内部也充满着尔虞我诈，彼此之间不得不相互提防。毕竟下墓者的身家性命攥在外面人的手里，一旦对方起歹心，想独吞宝物，只要把洞口掩埋掉，第2天再来开挖就行了。所以盗墓者一般都有亲友关系，多为师徒、旧生、叔侄关系，这样才不至于因为财帛而起了杀心，法自竖起，机由心生。真正危险的机关不在古墓里，而是人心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